人有三急，上山忘了带子怎么办？它可帮到我了，它就是枇杷叶紫珠。它又叫紫枇杷叶，是一种有独特药用价值的植物。它是马鞭草科的植物，它的叶片呢和枇杷叶相似。它的茎啊毛茸茸的，它的叶片呢两边呢都有毛，翻过来以后呢是白色的，所以说又叫白背叶。它的果实呢现在还没有成熟，成熟以后它是紫色的，珠圆玉润，很是漂亮，所以说呢又叫它紫珠。大家不要笑我哟，说不定你童年的时候也有像我一样的经历，拿它擦过屁股。枇杷叶紫珠呢，全身都是宝，它的叶、它的茎、根都可以用药。你还知道枇杷叶紫珠还有什么用吗？欢迎评论区说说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